岭南建筑在创新包容上有多大胆，一扇小小的满洲窗也能给你答案。中国传统木质窗棂镶嵌西洋彩色玻璃，巧妙实现一窗景色分四时。岭南人崇尚自然，又深知生活之乐，这种审美情趣催生了独特的岭南园林文化。作为岭南园林的集大成者，余音山房藏而不露，缩拢成寸，园中有园，景外有景，幽深广邃。我们看到岭南建筑常用一些多进多亭、高墙冷巷、连廊敞厦的一些手法，达到通风散热的绝佳效果。可行、可望、可游、可居的园林空间，也体现出岭南作为中西交流汇聚地的特点。